大家好，我是小兰。今天我们继续维修这个长城炮，先把长城炮后斗里面的东西全部拿出来。这个后斗右边受损特别严重，后尾门也打不开，不知道是哪里坏了。把门板拆掉就可以看到内部的锁块，它这个锁是可以正常用的，这样子锁就打开了。3、2、1。尾门卡住了，需要用千斤顶。这套工具是专门做钣金用的，把两边撑开后尾门就可以打开。打开了，后尾门已经打开了，把它拆掉。这个地方撞得最严重，我现在把车开到那边去，然后给它拉出来。